这个拆要换，先拆这个，然后这个给它拔起来。要换轨道要拆的话，先拆那2个把手，然后先把感应器的先给它拿开。感应器的线先拿掉，然后往上一扳，先解开。先解开，然后轨道就可以拿起来。轨道的盖子先拿起来。轨道的盖子拿起来。然后我们现在要这个是我们现在要戳的螺丝。现在要戳的螺丝是这一只 M4的。要先试这个轨道，要先试轨道，有没有平顺，看有没有平顺，从上面滑下来，在轨道有没有卡住。然后如果太大了，如果缝隙太大，这完全就只看外径嘛，完全看外径。如果缝隙太大的话，这个先松开，先把固定的螺丝松开，松一点点，然后这个往前推，用另外2只螺丝往前推，往前推就会让轨道的缝隙变小。往前推，往前推，往前锁就是往前推。它这个要放松，然后继续拿那个光钉来试看看轨道顺不顺。这个放松才能往前推。中间那一只要放松，才可以往前推。一样固定螺丝先松开，然后把中间这一只放松，往前推，然后把2边的往前推，推到刚好会动，推到刚好会动，不能太紧，不能够太紧，平顺就好了。然后可以了，就把它再固定起来。确认轨道的空隙 OK 了，再把两个底下的2个固定螺丝拴紧，上面的也是拴紧4个螺丝都总共4个螺丝拴紧。确定好，OK 了。这就是轨道。从上面这样子顺看。然后我们现在拆解旧的牙板。好，再来要拆解旧的牙板。要推到最前面来。要拆牙板之前，要先用顺动模式，让移动牙板到最前面。先松开2个固定螺丝。2个固定螺丝，手下来。旁边有垫片。这个
然后再给它顺动，给它回再去。顺动回去，到最上面拆固定侧的牙板。放松，放松了之后，牙板取出，牙板就可以退出，看它有没有垫片。看它有没有垫片。好，OK。牙板做清洗干净之后，然后这一边固定的先放进去，固定侧的牙板先装上去，然后看它的高度，看牙板的高度，应该是摸起来平行，摸起来那个两个平面要平行，但是高一点点也可以。牙板比那个再高一点点也没关系。其实这样，然后放进去之后，我们把它这个重料的退回。固定侧牙板放进去之后，把送料的退回，然后送料推板退到最后面，螺丝摆进去，看有没有缝隙。螺丝摆在这个位置，看那个牙板跟轨道中间有没有缝隙。如果有缝隙，我们旁边是有一个小的螺丝，往前推，把它缝隙拉到很小一点。如果有缝隙比较大的时候，这边有一个小螺丝，可以把它锁紧，把牙板稍微再往前推一点。这样子刚好。现在去调整这个牙板跟轨道中间的缝隙，刚好了之后，就给它用力往内压，然后手要用力压着牙板，然后把固定螺丝再锁紧。锁紧。先锁紧，先锁紧，轻轻锁紧，然后这个螺丝就拿起来，螺丝再拿起来。要看这个有没有顺的出来哦。看，调整完牙板跟这个轨道的缝隙之后，要再用寸动试看看送料推板有没有顺。有没有顺。哦，这样有顺啊。然后这个已经都洗好了哈，我们都清洗干净了。再来安装。活动的。再来安装移动侧的牙板。也是要清洗干净，然后牙板一样也要清洗干净，然后放回去。装上去的时候一样要看两个平面，往内推，往内推，往后推，往上推，确实固定，确实固定，然后再先轻轻的锁紧，先轻轻的锁紧，然后用寸动，把这个往后拉，用寸动让移动牙板回到最上面，然后这样子推过来，你要看推过来，推到这边的时候，
这样子太全面了，这个牙板太全面了，要差不多重料板刚好在这个地方。我们这个要调整前面一点，要有这个放松，往前推一点点。最理想。然后你这样给它推到一样要把移动牙板推到最后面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它现在来的时候有差一点点，所以这样子应该可以。你如果要调整前后，就是把这两个螺母放松。要调整移动牙板的前后的话，这两个螺母放松，把这两个螺母放松，往前推，这样子转就是往前推，变长，它就是往前推。缩短，它就是往后拉。好 ，OK。就是这两个螺母放松。你如果觉得有时候牙板它会做长短，你要先看这个，OK， 这个点 OK 了，这个就不要动了。一般这个很少动。你如果有觉得说有差一点点，你再去弄这两个，再拉这个长短。你现在要把它调好嘛？这样就OK 的。现在这样子 OK 的。对啊，OK 的话，我就不要调了。调整螺丝，两边这个你要调整螺丝，这个牙要调整螺丝的牙。这个一定要放松。这个一定要先放松。这个螺母先放松，然后螺母先放松。如果太紧的话，我们要退。这是四支可以，你如果缩很长，下面要用到；你要缩很短，下面没有用到没有关系。如果只是微调的话，只要调整上面这两支。对。如果要，然后你调的间隙要比较大的话，就是连下面两支都要动到。螺丝长螺丝。长螺丝。才有用到这两颗哦，长螺丝才有需要用到这两颗，因为它连下面也往前推嘛。对，然后这个用推的，然后这个放松，放松之后，现在是要做往前推的动作。对，往前推的动作就是中间这一支要先放松，中间放松，不管你是要前后。我先给它退好了，退回来再弄给它烤，这样新的牙板放上去你都要先退。新的牙板放上去的时候都要先退。先退，然后中间这个把它用拉的把它拉过来。中间这个用拉的把牙板往后拉。把牙板侧这边往后拉。先放松，两边一起放松，然后一拉，然后再来就是螺丝先顺动，螺丝先顺动，把这个弄出来，把这个缝隙用出来，然后顺动，再顺动，好，太开了，好，这样子就是太开了，牙纹都没有出来。往前推。好，现在要再往前推，因为刚刚这样的缝隙太大了。往前推就是把上面这两只往前慢慢锁紧，然后中间的同时也要放松。再用寸动去对，看看有没有对到，看有没有牙，看有没有牙。先停，我吹波啊。搓牙的时候要准备这个，哪一个？这叫分离卡。分离卡，还有准备眼睛。准备放大镜。来，我们先看一下。
先看一下，哦，这个牙纹看一下牙纹，还很小，还很小，不够大。牙纹还没有很清楚，然后我看一下，然后我们再量看看，看它现在还差多少。哦，然后再用分离卡量外径。哦，现在才3.6，不够。现在才3.6，不够，不够的话，我们再继续往前。老板今天请我们去哦。没有，我就想说，只有我们2个，我们就去吃了。然后再，不够大的话，我们这一只放松。不够紧吧？对，那个牙不够膨胀不够，我们这个要放松，然后牙的膨胀还不够，所以要先中间的放松，然后上下后面先推一点，然后前面再推一点，后面推一点，前面再往前逼一点点。对，然后逼一点。每一次的动作都是一点点而已，慢慢微调。慢慢，然后放松，来把它锁紧，往后拉，用力把它拉紧，然后前面这样微调，然后用力，所以调整完之后，就是要把中间这个固定的往后拉，锁紧，对，锁紧啦，它才不会跑来跑去啊。锁紧才不会跑来跑去。对呀，就是锁紧之后就等于把这个牙板座拉紧了。然后我们再来试一颗，看看哦。那我们再来试一颗。然后你看，它就已经强。如果说这样子的时候，微调就是用这个微调。现在就是要讲那个进料推板，进料推板它推到最前面的时候，要跟固定的轨道平行。如果不够前面，就是要来放松这一颗螺母，然后往前或是往后这样子调整。直接，两颗，这2颗松掉。你只要这一颗松掉，它就能前进后退了。这一颗螺母松掉就可以怎么前进啊？就是把这个放松，它就前进了。这个放松，往后退，它这个也是要锁紧。转过来。所以它就是一个这个放松，这边锁紧就是往后拉。这个放松，里面这个放松，这个锁紧就是往前推，就是来控制那个进料推板送到最前面的后退，前进后退。微调，没了吧？然后再来就是这样子，这个调整好之后，轨道调整好之后，试车寸动都没有问题，就要把盖子盖起来，然后再确定把这个细水螺丝轨道的盖子盖起来之前，先确定要把固定牙板的固定螺丝全部都在锁紧，然后这个还有控制牙板前后的固定螺丝也要锁紧。然后这个主要的把它也是要拉紧，这个要把它拉紧。这样就 OK， 可以盖轨道的盖子。那这个就是防止它浮头，所以它会它有一个弹簧。对，有一个弹簧。这个就是防止螺丝浮头，有一个轨道，然后这个盖上去之后， 2个卡榫。
这个跟这个是在调整这个盖子的上下。哦，这两只螺丝是在调整它盖子的上下。这个打开，你如果把螺帽打开，然后螺丝往前紧，就是往变高。对。啊，如果就是调整它的高低。啊，现在都已经调好了。这个是它的电源。哦，记得把 sensor 电线接上。然后调整高度好了之后，调整高度好了之后，再把这个锁紧。然后这边盘子调整好了就可以。震动盘也调整好了。就可以送料。就可以送料。送料看有没有送下来。先开寸动看看。先开寸动，多看看。然后再检查看看，确实有没有没事螺丝。检查看看，看有没有 OK。哦，牙纹都很漂亮。然后再锁螺帽。可以锁到底 ，OK， 就 OK。OK。不确定螺丝都 OK 了。然后看一下。你要看它。看一下牙纹。对。漂不漂亮？螺帽 OK， 应该。漂亮。震动盘打开，然后连续运转，灯亮。